我做好奇内面唔走去，足苦闷，土啊，啥小一大堆的，试看啊，试看啊，系。嗨，小黄，小黄，小黄，他不知道他跑什么东西的，他可以放一个折叠下去。哦，折叠椅嘛，晒哦，直接下。那你折叠椅，你是想要创啥？你去海边啊，骑折叠椅要创啥？要坐啊！我要坐啊！哦，你讲讲得正紧哦，你好大条，你无讲要去迄个拍迄个，拍迄个，迄个拍鸟啊啦，拍鸟。大家好，我是阿赖姆，今天呢，有看到这只哦，询问度超级高诶。航台通勤的一个战将，叉妹子三百。那当然啦，叉妹子三百，其实这台车。我本来之前很早就想要做的了，那因为后来一直没有时间来做。那今天我们有车友来提供了，我们就好好来聊聊这台车哈。那大概先说明一下它的车况哈，它就是这台是18年的车，然后骑了6000多公里，6300多哈，然后它的。前刹车的部分哦，有改的那个女性的那个卡钳，然后排气管换尾段换那个蝎子管，所以其他的是原厂哦，全原厂，然后手拉杆的部分也是改装的哦，所以今天测试出来的，比如说刹车的部分哦，就比较不能用它来做一个标准的衡量，因为它毕竟已经是改过的哦。18年出厂的一台叉妹子，第一件代志要先冲上，邀请车主进来来。你好，你好，你好。哎，你好，你好，大家好，我叫小杨。小杨哟，这车你也哟？嘿呀，不是头壳的啦。无啦，不是头壳的，我你也啊。嘿呀，嘿呀。买多久了？买大概3个月，快4个月。哦，还很新的对吧？对啊，对啊，新的对吧？对对。啊，骑多少公里了？骑6300。6300哦。哦，那还很新就对了啦。对啊。啊，买这台买多少钱呢？买22.2万。22万了，是跟总代理买的。对，总代理买的。哦，啊你有改了什么东西吗？我改了蝎子管跟那个尼信的卡钳。蝎子管跟尼信的卡钳。对。哦，你有改的部分是这个部分。对, 對, 對, 對，所以各位听清楚了哈，他有改了排气管，有改排气管，对于动力上输出就会稍微有点差距的。嗯。不管是好或是不好，就是会有差距，跟原厂不一样。嗯、那前刹车是有改的。嗯。也就是说，它的整个。自动的能力会不一样。那为什么要改？为什么要改？因为它前叉其实原厂不够用，所以要改对式的卡钳会比较煞的。哦，前叉不太够用的，对吧？对对对。哎，结果你讲吼，那个谁啊，东亮老师也是跟我说他不够用，所以他换了。这好像靠北啊，我对生命要求比较高了，我比较怕死的，所以我要求会刹车会比较多一点。对对对。啊，改这个是蝎子管了。对，蝎子管。对。你为什么要改管呢、啊？因为它其实在改没改跟有改的时候，在上坡的时候就有差别、嗯。哦，你是为了动力的对吧？对。啊，我不是啦，我是为了声啦，我听声我就爽了。变感觉都是爽了。哎，对对对对对对。其实我坐上来的车身尺码给我的第一个感觉是，它非常的。不会让你觉得很大台啊，这个车身尺码还好哎，小小台的，哈哈哈哈。然后我先说一下哈，它这个风镜哈，这个这样子的高度我觉得还蛮好的，我这样子骑的感觉，风压全部通通帮你消除得很好。等一下，我们来试试看它的性能哦，跟它的那个整个灵敏度哦，就是它这个声音哦，改这个管我很喜欢，哈哈哈哈哈哈啊！这个车你觉得它有什么特色？它第一个省油啦，它是哦，先油一下，哎，它省油，省油，它一公升可以跑多少？它平均大概在32到36。30哦，安尼足省的呢。要是我迄间，我会记咧，即落去125的后去30的呢，还好省、哦。可是这个要看人右手啦，如果人一直吹。啊、对啦，对啦，嘛是看右手，也是要看你通勤的地方啦。对对对。跟距离的长短。我市区大概70%。
哦，对，我大部分都在市区骑。哦，大部分就对了。对对 对, 對。然后我们中部的市区其实也不会多塞了。对啊，其实还好。对 对, 對。那它这个风镜呢、啊嗯？我觉得蛮好奇的，蛮高的，是原厂的吗？它是原厂的，但是我已经调过，调一段上来。哦，你它是可以调的，就对了，對對對，用手动调的對。对，手动要解螺丝调。哦，解螺丝它可以调高调低，就对了。对对 对, 對, 對, 對。哦，我觉得这个风镜设计的还不错、啊，引擎哦是非常非常的顺畅哦。但是我个人现在的骑到现在的感觉了吼，前避震好弹跳啊，它不像它的那妈妈一样哦 ，T 妈哦 ，T 妈是前避震还不错，真的很好，处理得很好。这台的前避震我觉得有点弹跳，就是可能它配置上不一样了吼，因为它是正差吼，那 T 妈是倒差。所以我觉得还蛮过弯的时候，会因为弹跳而有点担心。哦，现在可以很感受的，明显的感受出来哦，它就是整个处理路面的感受，还有过弯时候就是会比较晃一点哦，像这个就会比较晃一点。啊，当然啦、啊，它可能它的配置上哦，本来就是一台属于比较通勤一点的车子啊，哦，价格决定了它的能耐，哈哈哈哈，这个我常常讲的啊，价格决定了它的那个压力度。啊，这个两个是什么东西啊？这两个？这个右边是置物空间，它可以塞一个600cc 的保特瓶。哦，把这个瓶放了进去就对了。哦，你要看，对。哦，啊，这边呢？另外这边它需要透過。胖起啊，胖起啊，因为这是胖起啊。我啦，哎，有 keyless 叫我都。哦，是哦。嘿嘿。哦。它使用方法是按一下，然后转到 open， 然后转按这个 LID 按下去它就。哦。啊，赶快买，用肯定关黑的对吧？哎，这一边可能没办法。哦，是哦。这一边可以充电。它有这个延期充电口哦，原来啊，所以基本是要用 keyless 就要都开的对了啦，對啊，那边是用按的啦哈。现在说它的刹车部分哦，我还是说刹车一下好了。它虽然前面是改那个尼信的，可是我还是觉得还是不太够啊，可能哦这样子急刹就有了，有，这样是很可以的哦。那它后刹是原本就是原厂的，我觉得是非常够力的。引擎的动力输出什么都是平顺的、平稳的哦，非常的顺畅。可是就是我现在感觉就是它的前避震真的是还有一点明显的不足，真的非常的弹跳。我个人觉得哦，然后公关非常的轻巧哦。嗨，小黄。哈哈哈哈哈哈，他不知道他跑什么东西的，哈哈哈哈，他的动力上来说吼，以黄牌来讲，我是觉得非常非常的不错。加油，加油盖在这里是不是？对。哦，啊是怎么要怎么开？加油盖也是一样，要用 keyless，也是 keyless， 然后转这边，它就会弹开。哦。啊！你过来个偷提气，你来抽出来好。袂使，嘿，我拢加酒吧。啊，你拢加酒吧哦，算了，关起来个。好想，我很好奇哦，他看起来吼还蛮胖的啦，吼，看起来啦，他的行李箱是不是蛮大的？他行李箱两点全罩可以。差不多，但我这好期待，唔知嘿，这酷唔？啊，啥小一大堆耶，气矿哎，可能啦哈，车主因为刚刚我大概也跟他聊了一下，他是说前刹车是原厂的，是真的非常非常不足啦。那非常不足，那当然我们一定要改一下啦哦。那我记得啦，东南老师也有买一台啦，其实他是非常早就交车的，他的也是换掉的，他是换成那个，我记得他是换 Brembo 的卡钳啦哦。他也是说前刹车真的严重不足了，非常非常非常的危险。那可能他是配置上的问题啦。那后刹车我现在这样子按，我就觉得哦，后刹车还蛮猛的哦。所以这个可以很确定的去知道说他的前刹车是不足的，然后他的以原厂来讲，然后
然后它的前避震是太软了，我现在骑起来的感觉是真的是太软了，然后太弹跳的部分处理的不是很好，很弹跳啊。这个车子的本身的体质哦，我是觉得不错啦，但是我是觉得前刹车前避震欠改了哦。然后其他的部分哦，我们说它的顺畅度哦，我觉得还不错。然后动力真的还是再强调一次哦，是平顺的。所谓的平顺不代表它没力哦，就是它是稳定线性的往上走，跟 T 妈是有点类似。然后 T 妈的是出力更大而已哦，出 T 妈后来的17年以后的新改款以后的 T 妈也都是走顺畅路线哦。那它这个引擎声，改这个排气管我好喜欢哦。那公关确实啊，我说以原厂来讲，它公关是会让我担心的哦。它不像 T 妈可以让我随心所欲的压下去，我这个不太敢说真的。啊，康康，你这个清空啊，对不？对。然后是讲你是弄个清空啊。哎，它这个应该可以放一顶全罩了哈。可以放两。这顶可以吗？两顶。两顶的全罩都放得下去哦。可以放得下。哦，那不错不错，这样子哈很重要。为什么我这样子说？因为我一直在推崇用全罩帽，戴全罩帽。那我们买的车当然是像，如果是大洋，最好是能够两个安全帽的放进去。为什么？因为那个载气啦，女王啊。啊，对啊，对。女王嘛，对不对？对对对。那所以这个空间我看了。超大，对，超大，很长哎、欸，超大超大，哇、哦，这种可以环岛啊，很轻松的环岛。它可以放一个折叠椅下去。哦，折叠椅买晒哦，直接下。那你折叠椅你是想要创啥？你去海边啊，骑折叠椅要创啥？要坐啊，我要坐啊。哦，你讲讲得正紧哦，你讲刚才你无讲要去那个拍那个，拍那个拍鸟啊啦，没有。这个车。我觉得通勤是很可以的，很 OK 啦，因为通勤你不会骑到这么极限的哦。那、啊、如果要拿来跑山啊，极限一点的话，该改的还是要改啊，哈哈哈哈啊，要升级啦，不要说改装啦，我们说升级啦哦。然后我再强调一次，它这个风镜设计的非常好。就是我完全都不会觉得到，感受到我的头的会被撞风的感觉，这个很重要哦，尤其在骑长途。它的仪表的部分哦，就是双指针的哦，我觉得这个双指针的还不错，就是指针控的人会觉得它蛮好用的，哈哈哈。判读很容易哦，就是喜欢指针的人，他就是判读容易啊。就是你再稍微瞄一眼，瞄一眼，你就可以看得到它的转速啦、啊，它的时速的部分哦。然后当然有油表啦，或者是这台车哦，它有除了有 ABS 以外，它有 TCS 哦，这个是很重要的哦。TCS， 不管用得到用不到啦，下雨天你就用得到了哦。这个我觉得啦，下雨天你一定会用到 TCS 的。前把手吼、哦、并不会不稳哦，其实这个车它虽然是三排的，可是我觉得还是蛮稳定度还是蛮够的吼、哦。啊，这是一个日行灯的地方啦，对哦，你现在开的就是日行灯啊，这两辆这是大灯的地方，哦，这是大灯，大灯啊，这是跟 H2 感换的，我会的，那个，不，那个是远灯，这个是远灯哦。对哦，这个是远灯就对了，对对对啊，这个是近灯哟，对啊，这个是远灯，哦，蛮可爱的一个设计，对对对，不太一样哈，对，可是它其实没什么太大的用处，哦、因为它根本没有跟开跟没开一样啊，远灯哟，对，因为它只有增加那么一点点的，可能原本可能这样，哦、然后它可能增加一点点，一小盏，小盏来了，对对对对，那、啊、这个是改的哦，这个不是哦，这不是原厂标配。哦哦，这是一个加装的，对对对对 对, 对、哦，这是加装的。不要去原厂买的时候跟我讲怎么没这个东西。各位听到这是加装的啦。对 对, 对。啊，当然你这是 Orleans 的避震器。没有没有，贴好看的。哦，贴好看的。对对 对, 对, 对。好吧。啊，所以它这个前避震也是原厂。原厂的，原厂的，不是原厂。啊、够用吗？你觉得？通勤够用，但激烈超压不建议啊。哦，不建议。对对 对, 对, 对。啊，水冷的嘛哈。水冷的，水冷的。好。那这台车呢？它应该有那种所谓的可以
把那个后视镜前移哦。那这个是看每个人的观念不一样啦、啊，有些人喜欢前移，有些人不喜欢啦、啊。那个就如果是我会前移啦、啊，因为前移的话再看后视镜会比较容易。这样现在这样子看要稍微转头，稍微要有一点点这样子。那前移的话不用，再看后视镜的部分会比较清楚哦。这是我个人的一点点小小的感觉啦、啊、哦。如果这个车是我的哈，我第一件事情一定是做什么？一定当然是生命比较重要，就是把卡钳换掉，因为太多人有跟我讲说这个卡钳真的是它的前刹车是真的不行哦，那我一定会把它升级，然后再来就是我会把后视镜前移，因为这样子我会觉得他在看的时候，比如说我要这样子转头，我要这样子转过来去看后视镜哦，这个部分。我觉得不行，我一定要前移，然后再来就是我会换前叉，我会想办法把它换倒叉或者是什么的，因为这样子的话它的运动性哦才会比较好，要不然它现在我连骑这么慢它都会稍微有点弹跳，然后弯中会过软的情况发生，那轮胎就不用讲一定要换掉的哦，然后这个当然见仁见智啦、啊、你如果只是一个通勤的那我觉得卡钳是必换的，前刹车是必动的，其他的你可以不用动了。但是如果你想要玩乐又要通勤的话，我是建议这三样东西要改。那自己后避震我觉得是 OK 的，我觉得还好。哦、啊，排气管这个就见仁见智的，这个我没办法去说什么的。我是喜欢这样子的声音呢、啊。那这样我们借我来去139配一下哦，好啊，试看卖啊，试看这台车性能好不好 ？OK， 可以吗？配合派，配合派，啊，是叫恁来去测一下加速好不好？好，测看这台加速好不好？好啊，好啊，测零到三百，好，没问题，没问题哦，无啦，一到，我讲零，我是讲零到三百公尺啊，知道哦。但我未，我若无你乌白来啊，零到三百公尺不行吗？可以。如果有必要的话，我可以测零到三百公分嘛。那毕竟三百公里也可以啊。哦，三百公里从这里骑到这里呢。哦，对了，不够再回来就好了。对。好，那行。好 ，OK。整个给我的感觉是，它是真的是适合通勤的一台黄牌车，哦，适合通勤哦，所以价位也不高了吼。欸、有 ABS 又有 TCS， 这个很重要。啊、大概、哦、我们今天就介绍到这里哦。记得订阅小莱姆、哦、然后记得要加铃铛哦。你没有加铃铛的话，都不会通知你。就这样子，拜拜，感谢各位。